所以以前受过伤，所以加上那个来的时候腰是酸到根本我无法站。如果他是越来越严重，你就要特别注意，因为之前有一个医生跟我说，他遇到一个患者，然后他那个腰酸背痛的问题是到后来他说他稍微走一步都觉得他好像没有拉扯到，就那种很痛很痛，他已经忍了很多年不得已才来，所以一来一看才发现直肠什么那些都是糊成一片，你知道吗？好货到你家，健康不用靠偏方，女生专属前庭宝，生理期不暴走，然后吃的料都是可以调整我们的肩颈，那很好吃，好出腰哦。哇，我觉得那整个潜水艇已经是快变成爆了。对啊，主要这里面有芥子这个成分可以让我们舒缓，而且它还有加一点点的这个甜酒酿，重点里面就是它有一点点糖分可以舒缓我们的筋痛，然后又有这个鲑鱼的欧米伽三可以抗拒发炎，然后有提升免疫力，好好吃哦，可以卖了耶，可以。小月一来全身痛，摆脱疲累该怎么做？正确观念要学会，精彩内容千万别错过。女人啊，最伟大的地方就是每个月呢，这个小月来的时候，听说好像痛苦起来的时候是蛮不堪的。会打滚哎，在床上有到这么严重吗？我以前曾经看过亚兰，她是因为痛到整个人冒冷汗，脸色发白，然后工作没办法做，然后六亲不认，连老公都认不出来我是她老公之类的。因为真的很不舒服啊，不管是情绪或是生理，像你说的，可能很痛，可能手脚冰冷，冒冷汗。哎呦，所以你们毕生最大的愿望会不会希望说？他可以调理到下辈子是个男的是直接解决掉，对，或者是说调理到他来无影去无踪，对不对？来了，已经来了吗？不知道哈，那舒服到这个程度，这样是当然最好了，最棒的，对不对？好，所以呢，今天我们帮大家稍微整理一下，当然呢，我们在这个困扰上面呢，也有一个排行榜，是从第三到第一。不同的困扰程度，我们来看一下，好不好？我们先来看第三名的困扰是手脚冰冷、虚弱、疲累，风一吹就倒了。有这么夸张吗？风一吹就倒了，这个逻辑绝对不符合甜甜。这个演技，我跟你讲，这就是你们这些人，因为其实你知道，我也有生理期。你有啊？你真的要讲，不然我们真的不知道。关于生理期的，对，而且因为还真的还就是我跟你讲，我只是觉得说，因为那时候比较虚，所以我都会特别，我现在告诉大家说我怎么做改善，我就会吃猪脚。猪脚。纯粹自己想吃猪脚那边。可是你，我是不是觉得生理期的身体比较虚啊？怎么会想吃猪脚？因为我就觉得要吃多点胶质，然后补充。你要吃也要吃清炖的，你吃这个真的不用为了要填我们的篇幅要讲哦。没有是真的，因为他有制作单位说我平常都怎么样照理我自己的啊，我就是吃猪脚，对，或者是比较肥肉什么，因为平常可能会不太敢吃，但我就觉得生理期来他就是需要，而且他应该比较不会胖。有听过哪来的？对呀，怎么会哪来的？这样子搞不好到时候彭医师对我胡谣言，怎么叫生理期来吃比较不容易？彭医师鼓掌，哪有？他也是吃猪脚的哦。那手脚冰冷的话，因为我本来是体质就比较寒的人，然后如果是夏天的话，我手就是有点微凉，那如果是冬天的话就很惨，因为冬天的话我的手跟脚就像冰棒，就是冰棒手、冰棒脚，而且我冬天睡觉的时候，我都会穿三层袜子，还是很冰，那太夸张，就是完全没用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完全没用，而且那个袜子就保暖，上面有写什么保极暖，什么保暖效果很好，我穿上去保不了暖，都还是冷的。不是你们会有这个体质，是因为以前曾经做了些什么才会变这样吗？天生的吧，而且我妈从小就我那个月经来的时候，我妈就跟我讲说要少吃冰的，少喝冰的。对，我也都有照做，可是我还是就是全身都很冰。可是我倒是就是从以前到现在，从第一次来到现在，大概只有吃过一次食物。就是结束之后要补，要不然我从来没有吃什么。前面好像喝什么中酱汤，后面要喝，我从来没有补过。我都会固定喝低基金。就是那种有小，其实很多牌子都很流行，对，一小小包的，然后很方便，其实蛮帮助的。然后就是大概60cc 吧，然后就微波一下，然后喝，因为它有分，好像很多不同，它里面有中药材，有个最基本就是低基金，然后接下来可能有加。譬如说，一些中药材在里面，川穹，对，有一些什么是适合坐月子后的，对，可以这样分哦，对，有些怀孕的时候喝的，然后它有分说什么经期来前几天喝的，或是经期之后喝的，然后如果是经期来的时候，我平常保养的话，我还会喝这个，要跟大家介绍，这感觉像长辈，好像很好喝这真的蛮像，就我会用那个红枣。
然后其实对红枣跟枸杞，然后加一点西洋参，这不是补气的吗？对啊，对。然后因为我就觉得说这样子的话，喝完之后也会比较暖，因为我都把它当成，比如说露营的时候，然后摄影棚的冷气真的很冷，我就把它当成就补，这算补气嘛？哦，对对对，里面有西洋参嘛，就很明显。对，我等一下再跟你说 ，O 不 OK？ 哦，有可能不 OK 吗？哎，不知道哦，我那天好像有听说，人参好像不同季节要用不同的参补。或是不同体质，有不同的，对对对，对不对？那 LB 呢？你这么年轻，你会有这个状况？就是我来的大概前一个礼拜，体温会变很高，会高到我晚上睡觉会睡不着的那种。尤其是前一天，我每次只要来的前一天晚上，真的会热到哦，一直会翻来翻去，冷气开20度都还是觉得很热。我就知道我明天月经要来了。对，每一次屡试不爽，就会很热。你们是会冷，反而会觉得累。对，它是会热，很燥热，所以我喝那些就是暖的东西完全不行，因为我越喝越不舒服。我大概如果很累的话，可能就会吃一些咸定。或者是 B 群哦，对，如果隔天要工作的话，那个帮助不了，都不是很真的补人的，对呀，肯定没关系，因为就觉得很累啊，然后稍微补充一下体力这样子。陈医师，甜甜的，我们先看一下，吃猪脚。对于这个经期的不舒适，对啊，猪脚哪来的创意啊？这可能有点误会，因为他觉得身体冷，他把高热量跟高能量跟高温度其实两个弄混了。哦，其实吃高热量不一定你的体温就会上升。可是我放辣椒。你想要逼辣椒是本来就会辣椒有可能体温是会上升一点点，可是其实会制造一些另外的罪恶感，因为你这种卤猪脚基本上都比较咸，你知道在月经的不舒服很多也跟盐分的累积有关，所以你可能会更肿。那你如果晚上吃的时候，其实更肿胀会明显。所以变成一种恶性循环，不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对，那像怡佩咧，喝低基精啊，还有那一杯。对，其实像这种低基精它是很多的这个氨基酸的成分，所以对补充体力效果是很好。可是其实它如果有中药材成分，反而就担心，因为它就是要看体质啦。哦，对，比方说你里面有四物的成分，然后你也不知道自己，反正你就很虚弱，你就喝了。可是四物它可能会上火，它可能里面当归量太多的时候，你会血流不止，或者是反而就更燥热。其实它不是一个很好的选择。但纯粹的低基精或者是鸡汤倒是可以的选择。那这枸杞、红枣、西洋参茶哈，这样子泡。就是喝农药水了，农药吗？是农药，对，应该不是直接这样泡吧？你是直接泡吗？不是，我平常在家也是用，就洗一洗，然后把那个红枣剪开之后，然后把籽去掉之后用，直接用煮的。是是是，其实比较正确的方法就是说要先浸泡大概2个小时后，那个水要倒掉，那个水要倒掉，因为它里面的对农药的问题，它会溶在水里面就不要，然后剩下再用新鲜的这个冷水冷开水把它煮滚之后焖，对，然后。过滤就不要一直泡在裡面。我喝了2年的农药水，对、啊，有可能哦。哎呦，前面用清水泡，还要泡2个小时，要泡2个小时，因为它这种就是药材干燥的过程中，它其实就是很难保存，有时候会加一些防腐或什么，就是很难避免，不然它被虫蛀，它的这个危险性更高。不是，你泡2个小时，会不会它的药效就已经泡在那第一杯里面就倒掉没了？其实药效会有差，可是因为毒跟药我们要取舍一下，对，所以我们宁愿就是安全为主。不过我觉得还是帮甜甜讲一下话啦，这个胶原蛋白。